漢標書法，清黃紹敏、黃山詩二首。正汉标书法，清黄兆敏、黄山诗二首。枝头色烟嫩雨下，枝头色烟嫩雨下，数不知名亏折。汉字开关一顿时，是知非言，亦非话。偷得天，三为浑身。到来真也错参观，山岭为何如山腹？生把雁扬州归康。生把雁扬州归康。枝頭色艷，嫩於霞。枝头色艳，嫩于霞。 Its beauty is beyond compare. Indeed, like morning rosy clouds. 殊不知名，愧亦嘉。树不知名，愧亦嘉。攀折帝冠，而頓息。攀折地关，一顿事。此枝非葉，亦非花。使之非叶，亦非花。偷得閒身，為看山。偷得闲身，未看山。到來真日，坐禪關。到来正日，坐禅关。山陵為客，如新婦。山林未客，如新婦。常把煙南，覓計還。常把烟拦，觅计还。枝頭色艷嫩於枝夏，頭色艷嫩於夏，殊不知名愧亦嘉。立色大觀而頓息，此枝非葉亦非花。偷得閒身為看山。登來真日坐禪常關，年每刻如新婦。雙把燕難覓界雙畫。把燕難覓界畫。枝頭色艷嫩於夏，枝頭色艷嫩於夏，殊不知名愧亦嘉。殊不知名愧亦嘉。閒折大觀而頓息，閒折太觀而頓息，此枝非葉亦非花。此枝非葉亦非花。偷得閒身為看山，偷得閒山為看山。到來真日坐禪關，到來真一坐禪觀。山陵為客如新婦。
上把煙藍成呢，把煙藍覓界話，成把煙藍覓界話。自圖食鹽園。多謝欣賞，鄭老師仲有好多其他作品提供俾各位參考，請按 like 以示支持。